悠悠诗经传颂千年风雅，百里生灵酝酿人间珍馐。这里湿气凝结，低温包裹，时间和温度的博弈催生出防线小花菇。勤劳让林中真味来到人间，智慧让自然恩赐经久留存，凝结天地灵气，吸收草木精华，花散皲裂的纹路让鲜香与营养沉淀，香气馥郁，肉质肥厚，不辜负大山的馈赠，不错过时光的鲜美。灵秀湖北，荆楚优品，防线。